手持扫把划着用保特瓶做成的船，缓缓地朝向池塘的终点前进。另一组参赛者则以优雅的姿势操控动力船渡河。还有参赛者利用塑胶收纳箱加上电动螺旋桨造船，或利用环保局提供的大型塑胶桶造船。所有参赛者们发挥创意，造出可以用人力、动力等船只渡河。活动的精神就是用废弃物来制作所以我们用不要的水管，然后跟一些塑胶包材，然后不要的管子，然后来做看这个船。那主要的诉求就是能够快速。那今天就是一起来玩。那刚刚下水的感觉？觉得操控上比想象中还要难一点点。那我们就是用好玩的心情来参加。自己没有，所以就是跟亲朋友还有收集过来，会不太稳定，但是平衡控制好就可以慢慢滑前进。现场桃园市制造者协会也带来一艘自制的3D 列印船。3D 列印图购自美国，是全台第一个使用该列印图制作出的船只。青年局也自制环保船，青年局长侯嘉玲也亲自下河体验。虽然有点平衡感的不足但是慢慢的就滑上了。刚开始还是有惧怕，但慢慢的滑上，那种感觉蛮不错的所以欢迎明年我们继续办的话，欢迎大家来参加。青年局长侯嘉玲表示，今年超级杯渡河大赛原来有20组来参赛，因天候因素只来了13队。未来将持续举办创客竞赛及科普活动，期盼让更多大小朋友体验手作的乐趣。新唐人特电视胡淑霞、张连杰桃园采访报道。